裁判举起台湾选手麦介恩的手宣布获胜，全场欢呼声不断。泰国台湾会馆举办国际拳击赛，邀请台湾、泰国、日本和菲律宾等十名好手同场竞技。麦介恩击败泰国选手，让台下侨胞嗨翻了。我们用运动的方式来促进台湾跟泰国的交流。那么我们在过去有一句话：君子无所争，必远射乎。一大我身，下大利。那么这是我们整个过去用运动的方式建立。台湾69公斤级选手麦介恩参加业余组赛事，台下加油声不断，麦介恩全力拼战，从第二回合起就频频出拳击中对方得分。麦介恩的教练分析，对手虽然比较高，但麦介恩的耐力胜出，台商和侨胞的加油更让他打出水准。透过运动赛事，台湾和泰国情谊也更进一步。